今天又通知师傅来收方，我上楼去量下尺寸，然后把师傅长接一下，我也长的。反正嘛，这一个有水层，一个出水层的还没得那么好算的个。哇，这个硬的嘛，它要比辣椒面。很比盒子，好长嘛，这个是宽度个，宽度。对，是不是有时候是要做成三回来的？哎呀，那等我这儿你去过，你吃土牛上山去。哦，这个就直接通通这个勾勾这个嘛，噶、是不是这个意思？这个有个拐拐，还是通通那个？通通啊，通通那个嘛。这也是因为转勾勾太多了。十米十一嘛。那第那个就最好。这个。哦，弄个这三合墙。嗯。四米二，好，这是最后的晋升，要加点儿。加四下。就八点六六。八点的，对，八点六六。这就先把宽度量了都。这个。好多。五米五啊。好。等儿厕所这一坨又单独算噶。单独算噻。就是。这就是，那得给你算七公分，晓得不？要你哈，像我哥这个鱼是十公分，就是。要的要的。就人民币是，你看嘛，十公分。因为它有个幅度，反正就只是鼓点干，估计打开。五米五。五米五。比是人民币是。我相当于也算了四孔骨。对，这边你看对不对？你也算。都对的，都对。你也算。你长得就算了。我在量水面，但楼里你还量啊？我在量滴水的嘛，滴水面积。晓得不嘛？滴水面积嘛，就骑在那个边天沟的边边开始量噻。要不然你今天算一下，我算对了。133.8。133.84。我抖了哈，这个平方尺都抖得清，是有这些。是。现在说房子的建筑面积，就是我的这个算账的这个面积和钱已经算出来了，是吧？因为之前来的时候讲好的这个价格，是吧？然后总共算出来就是48000，啊不，42831块。从公屋的话，起码少，民宿少花2000多块钱。本来。额外是不通公屋的话，你这个房子说的现在装修全部搞贵都要不拿钱。确实，是吧？是不是说一下嘛？这话咱们要拿起来原封不动的说一下，说的不够的那儿再算。水电也是你住的，加起来就是我看，再加4000上去。46830。数对头了没有？数对头了。数对头了，噶。然后还有，就是。你转了翻了这个5500，你记得。对，你不说我搞网购，上回端阳还翻了5000。减5000块钱。现在刚才水电46831减了，之前给了5000就还有41831。然后这要3000。要3000块钱，意思就是说这个天沟啊，或者是瓦呀、这些个，到时候漏水你还麻烦你来整一下。现在减了3000，有的38831。现在我在10万，减38831，我就还要退1169给我。1169。31。31123。我就算31给你。32个。要人家电费。还有二栋。还有人家叫你那五房要有个女儿。对。好。一个女儿。我就一个女儿就。还等于说就是200万。7000楼。把那种担保工这种。大部分费也10000块钱。大伯就是扣800块钱。扣800，像办公办了这种就要扣到可能400个平方，就要扣到12000到15000一年。办公办了是一年，担保工一般是半年。不管是的，你说我们你就给我3000要检测才出了问题，我都来帮你整理好了，我帮你背背酒啊。要的啊，这一般出卡。Hello， 2天有来。等着了，2天你好久走来了，这两天来哦。哎呀，水质都贵。喊你吃饭，你都舍不得耍会儿。二天之前别人过来钓鱼都没来。要的。哎呀，我上手了，上了好久。算了46800几啊，加了个泥儿，47000了，差不多。我弄多少钱哦？
那公路不往公路边往江桥学去。现在这不得行，你说公路边将军二工程线可能简简单单整一下也得得行。二嘛，我还想说40万块钱修一起，结果10万块钱只够工程钱，是吧？工程不够。啊，还不够。那又没了，幺二钱不就搞完了？那肯定的噻。还不够。哎呦，这个秋葵又长大了，他这回给了2担斤。这都是啥子？这都。啊？秋葵。啊？秋葵，有种干啥？吃的嘞，菜的嘛。你看嘛，结得好得很。啊，这个米嗯。这种在这地方干活啊。在搞嘞。哎呦，糟了，也都搬断了。二回子记得拿剪刀嘞，太高了。这个长期热，他二回给烧一盘。够吃了。你看嘛，一哈儿就抬到那么多，你还吃7-8块不？我不吃。下了哈儿就吃了嘛。下哈儿就下哈儿。你看啥东西吧？秋葵。哪个？秋葵。秋葵。啊，秋葵。秋葵呀、啊。嗯。爸爸，今天我们要吃什么？吃嘎嘎呀？吃啥子嘎嘎嘛？又没得其他人的，自己不吃嘎嘎。好。爸爸，你好可爱啊。但是人家就是不是嘎嘎。呵呵，等会儿给你煮一坨，哎呀。带锅头煮去。秋葵呢，2半斤。好，起子要得了。秋葵丢进去，煮去。今儿苦劲儿没养菜，等会儿炒起子的时候呀。好，秋葵起锅了。先把茄子来烧起，来就给。好，起锅了。撒点木姜菜，秋葵的邻居。就是一起床，人都是嘎嘎，我们就吃。快点。木姜菜茄子啊，有苦劲了。还是当娃儿时候的味道。干儿，妈妈你要吃秋葵不？你要不要？不要了，姐，好，我出来看一下。嘿，家里不热。早日等技术员的工资结了噻，好叫喊幺叔来把技工车来接一下，嘎。就是啊。可能要1万多块钱哦。